我最后是遇到宋楚瑜，好像大概有3个月了吧，也没有提到这一些。那你愿意代表亲民党出来参选吗？因为听说他们好像在等你点头答应，双方就能合作。都还没有谈，我先跟你讲，从来没有跟我接触谈过这个。那你愿意吗？啊？那你愿意吗？如果来的话，哇！就突然问人家来想一下，那完全国家养不太可能的，哪有那么多钱？不过透过一种公司协力这样怎么去合作，降低年轻父母的负担，这比较实际可行的。大概我们台北市政府对0到6岁要比较清楚的政策，大概下礼拜会公布吧。但郭台铭刚提出国家养，那会不会被认为说有点针对性？不会啊。其实老实讲他们在搞初选我都没有仔细在看，我们还是每天做我们自己的事。